啊，不是一样东西可以独立存在的，啊，没找不到一样独立存在的，啊，换一句话说，事出世间一切法，你不能说哪一法有用，哪一法没有用，没这个道理，啊，只要是有一法，它一定有用处，啊，我们自己认识不清楚。啊，有些我们认为是无用的，要把它消灭掉啊。这消灭之后啊，问题出来了啊，不知道整个宇宙缘起是均衡的啊，也就是现在人讲是地球生态的平衡。啊，为什么？它是互为一缘，少一个也不行。啊，少一个就出问题了。啊，就产生变化了。啊，多一个呢，也产生变化了。维持均衡是最健康的生活。第四个意思，一体相入。啊，一体相入者为诸法一体，地相摄入。这种不但是精神现象非常明显，物质现象也不例外。啊，该诸法利用啊，地相一持方成缘起。如一持多，则多入一内；如多持一，则一入多内。啊，通通讲缘起。啊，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，这些现象全都在呀，都在日常生活当中啊。我们见色闻声，精神起的作用是受想行识，我们接受了啊，我们看到我们接受了啊，接受与回应，回应就是我们情绪，我和自己意思的就升起欢喜心啊，甚至有强烈的控制的念头、占有的念头，这就生这个啊，实际这是烦恼啊。那不喜欢的就排斥。啊，这个是精神方面。物质方面，你看看我们喝一杯水。啊，水给我们过亿啊，我们喝下去这些物质就像入它入到我们这个身体里面去了。啊，随着饮食起居啊，确实啊，跟一切物质一体相入啊。那么这都是成就缘起啊，成就什么？我们这个生命的成长是刹那刹那了。啊，如果把我们的饮食水通通都断掉，科学家讲大概一个人的生命只有七天就没有了啊，你必须靠着这些外面这些物质的时候来维系啊，啊，这个维系里面有物质有精神啊，所以物质生活跟精神生活啊，维系你自己的健康寿命啊，乃至于我们日常生活当中的情绪念头啊，这些东西通通都包括
在一体相入里头。啊，我们有没有给别人？有，在互相的。啊，我们也给别人，啊，确实是相入，啊，诸法利用啊，地相一致啊。啊，这个诸法是十法界一真庄严的。彼此互相做依缘，啊，不是一样东西可以独立存在的，啊，没找不到一样独立存在的，啊，换一句话说，事出世间一切法，你不能说哪一法有用，哪一法没有用，没这个道理。啊，只要是有一法，它一定有用处。啊，我们自己认识不清楚。啊，有些我们认为是无用的，要把它消灭掉。啊，这消灭之后啊，问题出来了。啊，不知道整个宇宙缘起是均衡。啊，也就是现在人想说地球生态的平衡。啊，为什么？它是互为一缘，少一个也不行。啊，少一个就出问题了。啊，就产生变化了。啊，多一个呢，也产生变化了。维持均衡是最健康的生活。啊，人的生理也是如此啊。啊，每一个人体质不一样。一体。诸缘各异嘛。啊，每一个人适应不相同。啊，我们讲饮食习惯、生活的习惯，各个人都不相同。这个不能勉强啊。啊，体质不一样啊。有人吃的多一点，有人吃的少一点。啊，如果能适应自己身体状况，那是最健康的。啊，所以你不能多要，多要对你是没有好处。啊，你贪吃喜欢吃的，那不行，会吃出病出来了。啊，你如何能控制好？啊，不多不少。啊，这才能维护到最健康的状态。啊，所以佛在这里讲的时候，还都是给我们讲一个原则，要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啊，如何灵活去运用，啊，才真正对我们有很大的帮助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。